啥玩意儿啊？还孩子办满月酒呢，还这什么玩意儿你啊？来，你生个孩子我看看，来来来，来现在就生。我现在能生吗？你什么呀？你让我在朋友那儿怎么混呢？你还撒谎，还孩子，哪儿来个孩子呀？我不也是为了你好，我愿意去吗？你可真累死我了，你还孩子抱着吧。人家来了，你说咋？你这回你必须得你给我过弄弄哥，我来了。高比地还辽阔。啊，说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兄弟啊，你咋来了呢？还我咋来了啊？你说你家孩子办满月这么大事，你咋才通知呢？啊，不是我，哎，你说你俩认识的时候背着我来的吧？啊，结婚的时候背着我来的吧？生孩子这也背着我来的吧？我家今天不揭盖，你家孩子还出不来呢吧？不是不是，兄弟啊，兄弟，你冷静一会儿啊，你听我给你解释啊。我跟你嫂子呀，最近工作都挺忙啊。这个孩子呢，是我们俩百忙之中耍空生的啊，谁也没通知。拉倒吧，你就是没看得起我。没有。来哥，反正你看不看得起我，我东西都带来了啊，看着啊。孩子1岁到2岁穿的，3岁到5岁穿的啊。哎，那个。冒昧的问一下，男孩女孩？男孩。女孩。你猜。猜不着。男孩女孩生个好孩子啊！这样哥，我向你保证，你这个孩子啊，从小学到大学啊，接送问题我包了。哎呀，你看看啊，四儿啊，来来来。这才是我的朋友，是，这就是我的朋友。嗯，回屋吧，啊，给孩子喂奶啊。啊，走了，咱去参加揭盖仪式。我站着。什么玩意儿？我来干啥来了？干啥？孩子满月这么大的事儿，我那揭盖咋比呀？我告诉哥，我家马桶盖都让我给扔了，以后我家马桶不用盖。你别扔。来，那我先看看孩子。哎呀呀呀，四儿，那什么，孩子小。有点认生，要不你遥望一下子呗。啊，对对，老远看看就行了。啊，对对对，仪式感还挺强。啊，你说这孩子长得像谁呢？嗯，眼睛没我眼睛大。啊，眼睛没我眼睛小。长得不咋像我。啊，长得不像我。那像我。那也不可能啊。看这孩子的长短长得有点像我哥。那个，这宣乎劲儿还像我呢。哎，说这孩子怎么哭呢？哭。喂喂，看出来了啊，像我哥。当年我从河里把我哥捞上来前，他也是这么哭的。哎呀，我看看。别别别别别别，来客人了。风大。爸回来。老头。不认识的小四儿。四儿啊，哎呀，半叔啊，哎呀，哎我去，太尴尬了。不尴尬，更尴尬。你小子这一晃多少年不上我家来了？不是范叔，你得听我解释啊。你说你这不搬新家了吗？嘎子罐也不用我往上扛了，煤球也不用我摆了，米和面也不用我往上抬了，我来多给你添麻烦。你就是给我家干活的啊，别来这套，你就是不想你范叔了。你看我这不来了吗？来了就好，来了就好。是不是给沏点茶？哦，沏茶沏茶。对，二姐，冰箱里有西瓜，你给，你没事抱这么个玩意儿干啥？干啥呢？你这是什么爱好啊？啊，怎么你扔孩子干啥呀？孩子没摔坏吧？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不对，这事儿不怨我。我跟你说啊，你小子不像话。咱们俩好不好？咱们爷们这个关系，你娶媳妇生孩子你都不告诉我。你这饭主。我这样谁嫁我呀？
不是你这不胡说吗？你要没娶媳妇，那孩子谁给你生的呀？我二姐生的啊。你二姐给你生。不是，什么意思啊？不是范叔，你咋还没听明白呢？今天他俩孩子满月，我过来喝喜酒来了。这孩子他生的？范叔，你都不知道啊？不知道啊。来，哥，你过来，来来。哎，事儿，哥，你对我是真好，是吧？你生孩子这么大的事儿，连你老丈人都没告诉你，想告诉的我。你是我亲哥呀，你哥呀，对，咱俩的关系是朋友的情谊呀，比天还高，比地还辽阔。